因为它那属于平行进口过来的，不是说咱特斯拉官方卖的。250。据极目新闻，近日社交平台有账号发布消息称，挂绿牌的特斯拉 Cybertruck 现身天津街头，此事引发热议。公开信息显示，特斯拉 Cybertruck 中文名为特斯拉赛博越野旅行车，又被称为特斯拉皮卡。据报道，今年一月，该车型在上海、西安、杭州等城市开启巡展。特斯拉有关人士曾称，该车型欲在中国上路比较难。8月17日，特斯拉天津某门店工作人员称，该门店暂时无法销售这款车。网传现身天津街头的特斯拉赛博越野旅行车，可能是通过平行进口的渠道进入国内的。平行进口买这个车比较贵，售价超过250万元。也有门店工作人员表示要260多万。特斯拉中国一位客服证实，特斯拉中国官方暂时没有在国内销售这款车，也没有交付计划，不排除有消费者以平行进口的方式购买这款车。如果能上牌上路，肯定是按照相关部门的规定执行的。该公司内部暂时未接到关于此事的相关通知，也不便去核实这款车现身天津街头的信息。关于这款车的最新进展，可关注官网信息。17日，天津一家从事平行进口业务的公司工作人员称，他近日看到有这款车到达天津港，在拆箱时看到的，但不让拍照。不过通过平行进口公司在天津港购买这款车还要等一段时间，车到港后得先做试验、 3C 认证等，价格现在也没出来。对于网传这款车现身天津街头，该工作人员表示不清楚，可能是车辆试验时被拍到了。